落身形，适合通勤族穿梭大街小巷，再加上价格亲民，广受欢迎。但这台 Toyota Yaris 未来将跟市场 say goodbye 了。它本身已经推出将近8年的时间了，所以依据原厂的规划，本来就是要换代了。新的车虽然还不知道是什么车哦，不过有很高的几率应该会是比较接近休旅车。传出 Toyota Yaris 将在明年第三季正式向车迷告别。未来替代车款尚未释出，掀起不少车迷讨论。专家也预期，在 Yaris 停产后，二手车行情有望比照过往 Wish 热度不减。舒适宽敞、性能马力升级，让各式休旅车成为车商销售主力。看看十月份台湾汽车销量排行，第一名依旧被 Toyota Corolla Cross 夺下 ，Toyota RAV4、Honda CR-V 紧追在后。但仔细一看，清一色全都是休旅车。未来会不会小型车也逐步的 SUV 化？其实这个是相当可能的，因为 SUV 来说的话，它单价会比一般的掀背车来的稍微高一点，但对于车厂来说，制造成本不会多太多。休旅车当道，难怪继兰博基尼、宾士预告陆续推出新款车型后，原本贴切的法拉利全新 Persegue 车款也正式亮相。大中小款、高价、低价 SUV 问世，压缩其他车款销售空间。三立新闻连线记者刘凤慈台北采访报道。